大家好。还感谢大家中午的时间还过来，非常的长。那我是卢卡。那我是一名这个后端工程师。那对，然后我在一家这个远端桌面的公司那个上班。那我们资料量还蛮大的，就是流量还蛮大的。那所以我就想要探索一下这个，借由探索这个 DB 的那个内部实作来了解这个 Postgres。那为什么要讲这个主题呢？因为之前2016年 Uber 有发生一个事情，就是从那个 Postgres 转到 MySQL， 然后那时候就有很多这个名词 ，Topo Page、MVCC、HOT， 然后我都听不懂，所以我就很生气，就我总有一天要把这些东西搞懂，所以就这个主题就诞生，我就从这个DB 的这个并发控制这个地方来着手，因为这个地方算是比较复杂，然后但是它也是会牵扯到一些，我们平常会用到一些很重要的特性。那是今天的这个 outline。那首先我会先介绍一下这个 ACID 还有 isolation level 它的关系。那因为后面的主题会有跟这个有关系，然后 MVCC 它如何去运作，在 Postgres 如何去运作。然后 Topo 它一种资料结构叫 Topo， 那它是如何在 CRUD 的时候是如何去改变的？然后那个 Snapshot Isolation 它是什么东西啊？然后 MVCC 它是，但是 MySQL 又是怎么运作的 ？MySQL 是怎么实作的？然后 PostgreSQL 跟 MySQL 它们使用的实际的效果到底是怎么样？对，然后。最后，如果有时间的话，我再讲一下这个物理结构。好，那我现在讲并发控制跟 ACID。那 transaction 呢，其实分为这个 lock、MVCC 还有这个 log， 它是由这三个东西所组成的。那 concurrency control 呢，就是并发控制，就是当你有很多个transaction 的时候。那其实它会有两种机制，一个是 lock， 一个就是 MVCC。那 lock 就是锁，所以它是在写的时候会用 lock。那 MVCC 它可以做什么事情呢？它可以让这个，让你在修改一笔资料的时候，它也可以去读这笔资料。照理说我们要修改一笔资料的时候，我就没办法读这笔资料，但是 MVCC 它可以做到，所以这就是 MVCC 它厉害的地方。那 Postgres 先有 MVCC， 然后 MySQL 之后，它也因为它想要这个特性，它也实作了这个 MVCC 的机制。然后就是为了要遵守这个 ACID 资料库的 ACID， 就是我们一致性这些很重要，就会如果我们可以保持这些一致性啊，这些 ACID 的特性，我们在开发上才会有效率，不然会有很多 dirty data， 你会很难去处理这些状况。OK， 那我现在介绍 ACID 就有。原子性，然后持续性、一致性，还有隔离性。等一下我修改一下投影模式。我现在这个投影模式没有小抄，应该是要有小抄来对。等一下哦。这样好多了，这样我可以看小抄了。好，那第一个就是这个原子性，原子性就是一个 transaction， 它要就是全部执行，然后要就是全部不执行。然后第二个是这个一致性 ，transaction 的状态它会
把你从一个一致性的状态带到另外一个一致性的状态。那其实这个状态是不必要的，它也要保持这个一致性。那 isolation 这个又是特别重要。isolation 就是说，当你的 transaction 并发的时候，你一个 transaction 不能影响到其他 transaction 的结果。对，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最主要探讨的问题。那最后一个是持久性，就是当你的这个资料 commit 之后，即使你的这个 server crash 掉，你还是可以读得到这些资料，就是你还是可以，这些资料不会消失。OK， 所以 MVCC 呢，它就是在这个一致性跟 isolation 就是隔离性，这两个部分，可以完成 ACID 的一致性与隔离性。那 Compression Control 有几种这个技术呢？就 这是这三种常见的技术，第一个是 locking， 然后第二个是那个乐观的并发技术，然后第三种是 MVCC。那你看到乐观的并发技术，其实它就是我们俗称乐观锁，但是乐观锁其实不是锁，它是一种并发的技术，然后它跟 locking 是同等级，它们都是一种那个 concurrency control 的一个技术，对。那 locking 就是典型的行为，就是写入的时候你无法去读取。那乐观锁就你可能用 Redis 或是用其他的一些 database， 比如说 Elasticsearch， 它就是用版号，它会看你的资料的版号越后面的，然后它来确认说你资料的这个版号是在比较后面的，你才会确认说这个是你需要的资料。那 MVCC 就是今天的主题。它 MVCC 就是每一个写操作就会新增一个新版本的数据，然后并保留在旧版本。那系统会选择一个在做 suggestion 的时候，它会去选那个你要读哪一个时间点的资料，然后让读不会阻塞这个写，让写不会阻塞。总之就是可以在写的时候也可以读这样。好，那接下来我来介绍这个 snapshot isolation。Snapshot Isolation 它是一种 MVCC 的实现的方式。那 PostgreSQL 就是它每一个写入的动作，它就会产生一个 新的版本的资料，然后它还是会保留旧的资料，然后用这个可见度确认的规则来确认说你这个 data 到底要不要显示。然后 MySQL 跟 Oracle 它是用回滚段的方式，这个 Rollback Segment 就是回滚段。那等一下我会说明这个到底是什么是做的。OK， 那这个是 Isolation Labels。那我就隔离性就是资料库很重要的议题，我用借由这篇论文来厘清这个隔离性的定义。那这个论文中定义了三种这个隔离的现象，三种现象，就是我们是 DB 中需要处理的现象，分别就是第一个就是 dirty read， 然后第二个就是 non-repeatable read。那第一个就是脏读，然后第二个是不可重复读，第三个是幻读。那 dirty read 是什么意思呢？ dirty read 大家看到这个在这边的资料，它是 uncommit， 就是这个 transaction 还没有去执行完成。但是呢，我在这个左边的这个地方，它就已经读得到了。所以这个就是脏读，就是你还没有 commit 的资料，你可以读得到。那第二个是 non-repeatable read， 就是你的资料在第一次读的时候跟第二次读的时候，因为这边的右边的这边更新，然后造成你两次读出来，你相同的 query 两次读出来资料不一样，这个又是 non-repeatable read。那第三个是幻读，幻读就是说笔数不一样，一开始有两笔，因为这边更新的，所以后来剩下一笔，这就是幻读。那我们这个 isolation labels 就是主要是要解决掉这三个问题 ，OK？
那 isolation levels 就有这几种，以下这几种。那这个是 isolation level 跟这个刚刚的三种现象的这个对照表。那第一个就不说了，第一个就是所有的都没办法避免。那通常我们就是会探讨下面这三个。下面的第一个 recommitment 就是它可以避免掉脏毒，它中间的这个脏毒可以先避免掉，然后其他两个还是会发生。然后 repeatable read 就是这两个还是就是可以避免那两个，然后最后一个 serializable 就是都可以避免掉。那通常 DB 是会只做中间这两个，因为第四个成本太高了，就是 DB 它的资源吃的太高了。那我现在来介绍 Tuple Page， 还有这个 Table Page， 还有 Tuple。那这是一个 Table 的 Data。那 Table 是由一个一个 Page 所组成的，然后一个 Page 是8 KB。OK， 然后一个 Page 的话呢，它这样子拆出来的时候，它会分为这个 Page Header， 然后这边是这个 Tuple 的 Header。然后会有个指标，这边有个指标指向这个 table 的资料。那比如说我们第一笔的时候，我们第一笔就会 link 到这边，对。那它的顺序是这样，它是一个从上面，一个从下面这样子。OK， 那这个存取的就是 sequential scan 跟这个 B tree， 就是我们的这个叫什么？Index 的 scan， 那 sequential 就是它照顺序嘛。它如果是读这样读往下读这样子，就是它是照顺序读的。那如果是这个 balance sheet 的 index scan 的话，就是它会有这些 index， 然后 index 再对应到这些 heap， 就是我们刚刚的这些 heap tuple 上面来搜寻资料。大部分的情况就是我们会用这两种方式来搜寻。OK， 那接着来回到正题，就是 concurrency control。那 Postgres 的 source code 呢，其实在网络上就可以下载到 GitHub 上面就有，那你可以就把它 clone 下来就可以看，然后开起来，你用 VS Code 开起来就是像这样子。那这个 heap tuple 的结构，它在 code 里面的结构就是长像这样子。那它就会定义一些，比如说 tx min 啊 ，tx max， 然后 tcid。那我等一下会说明这些东西是干嘛用的。然后它还有一个 header data， 也去描述它的这些资料结构。好。那这是刚刚的这个图嘛 ，page 还有 tuple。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说 ，tuple 上面有 x min、x max 跟 cid 跟 ctid。那我们现在就来实际的去操作哦。那我们先 create 一个 table， 然后插入三笔资料，然后呢，我们去取得它这个 tuple 的 information， 我们去下 SQL 去取得它 tuple 的 information。那这个就是在你们平常的指令列里面就可以去找到的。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些，你刚刚插入的三笔资料，它的这个 TXMin 已经修改了，就是你在插入的时候，它会修改 TXMin。那我之后会说明说这些到底是做什么用的。然后插入的时候 TXMax 是不会去修改的。对，这是一个插入的。然后插入的时候，我们可以用这个。TXID current， 中间这个 TXID current， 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transaction ID， 就是你看我现在是 begin 的时候 ，begin 就代表一个 transaction 产生，然后中间我下一些我 transaction 要做的动作，然后最后再 end， 那中间我就用这个 select TXID current， 就是我知道这个 transaction ID 是什么，然后它就显示说是627。所以呢，我们就代表说，我们知道这个 transaction ID 是627，然后这里 TXMin 就被写入是627。好，接下来是 update。
那我们现在有三笔资料，我们把它更新成 peg。那你会发现说，这下面的资料 ，PowerPoint 其实它不是修改的当前的资料，它是又新增了三个，新增了三笔资料，然后它去修改这个 TXmax 跟 TXmin。对，那透过这个方式，它是透过旧版本保留，然后新版本会一直加上去。然后这个是 T 这部分的东西，就是说它这个记忆体的位置。你有看到下面这其实记忆体位置是一样的，就是 Tuple 所在的位置是一样的。然后它只是修改一下 TXmax， 然后还有 TXmin。那我们再 update 一次，也是一样的，它旧版本都会保留，然后新版本就是。它的物理的储存，它会一直增加，那直到说它确认说这些版本不用了之后，然后就会有这个 vacuum 去，就是一个回收管理员，他去把它回收掉。好，接下来是 delete， 那 delete 其实也是差不多 ，delete 它就是再把它标记，它这边有改变的，就标记一下，那本来是零，然后变成631这样子。然后再透过一些可见性的规则，就你就会看不到这些资料，但是它其实还是存在这个硬碟中。OK， 接下来我介绍这个 snapshot。那我们要先来了解一下这个 transaction ID 有分 active 跟 inactive。那 active 的 transaction ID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现在在 transaction 正在进行中，或是说还没有开始，它就是 active 的 ID， 所以它是。不可见的，它是不可见的，因为它还在进行中嘛。那 inactive 的 transaction 就是说，它现在已经 commit 或是它已经被中断执行了，就是我们可能执行失败了，就是 aborted。对，就然后所以它是，如果它是 commit 的话，它是可见的。那我们现在再用另外一个指令，就是 txid current snapshot， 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 snapshot 是多少。那这边有一个资料的格式，那就是我这边标示的。第一个是 xmin， 第二是 xmax， 第三个是 xiplist。那 xmin 就是说，如果你的这个 transaction ID 小于 xmin 的话 ，transaction 就是不可见的。那如果你的 txid 大于 xmax 的话 ，transaction 就是 active 的。那 xiplist 就是如果这两个上面这两个值不一致的时候，它会再用这个 XIP list 来判断你是不是可见，是不是 active 的 transaction。OK， 那我们就可以来看到说这个，我们现在有三个 transaction。OK， 那你看到第一个 transaction 是 TXID 是200。然后第二个 transaction TXID 是201，第三个 transaction TXID 202。然后呢，我们用200200来去搜寻，所以对他来说的话，就是小于200是不可见，是不 active 的，不 active 就可以看得到。所以要到201的时候，他才可以看得到说，如果是这个已经执行的，就是这里只是单纯的说 transaction 对他来说是不是 active 的。所以如果你是 snapshot 是这样子的200的情况下，然后你又是200，那你就是不活跃的。那接下来是 feasibility check。那 feasibility check rule 在这本书里面，这个是一个网络的书，那它里面有整理出十条规则。那 TXmin 它还会标示说你现在的这个状态是 aborted 或是说 就是在进行中，或是说 committed。
那如果 TX mean 是 aborted 的话，它只有一个状态，就是这个资料是不可见。那如果这是 in progress 的话，就有三个规则，那来判断说它是可不可见。那 committee 的话就有更多的规则，因为你 commit 了之后，照理说是要更多是可见的状况，但是也有一些情况是不可见的。所以我们在资料看刚刚看那些 xmin xmax， 它不是单纯的就是你只要大于多少大于多少就是可以看得到，它还要经过这个 rule， 就是可见度的这个 rule， 看要判断完之后才知道看不看得到。OK。那这就是一个范例。那我们有这个两个 transaction， 然后一开始的资料是长这边，在这边，然后中间的资料会在这边。那我来解释一下，如果是 T3 的话，那会使用到第六条规则。那对 tuple 1来说，哦 ，tuple 1在这边 ，tuple 1。然后我们就来看这个 status， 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 transaction 这边 transaction 是200，然后 tx mean 199，这边的 tuple 1 tx mean 是199，好，然后它是等于 committed， 等199在200之前嘛，它 committed， 然后而且 tmax 等于 invalid， 那我们看这边 tmax 它是 invalid。所以它收了出来，所以我们这边的 select session 它是收了出来的 ，OK， 所以最后的结果是 feasible， 最后结果是 feasible。那我们再来看这个 T5 的部分，这个 T5 就是在这边 T5 的部分，然后是用第七条规则，就是 TX mean 是199的时候是 committed， 199是 committed。应该是在看这边，不要看一下，有点忘记了。好，这边我稍微补充好，突然忘记怎么看。就是每一个 tuple 的话，它会分这个，每一个 tuple 它都要经过这个规则的确认。可见度规则确认，那看我们 tuple 1的话，它会经过这个 rule 第七条规则。那如果是那个 tuple 2的话，会经过第二条规则。OK， 那接下来介绍这个 HOT hip only tuples。那我们一般没有在 HOT 的情况之下呢，我们会是更新的时候，我们还要再更新这个 index， 就是我们这里的 index 会更新。然后，如果有了 HOT 的话，它就不需要去更新 index， 它上面的这个 index 就这边就不会更新到了。对。那你在更新资料的时候，你就可以省去 index 的更新，这样子你就可以省去很多的花费，因为 index 更新，大家知道 binary tree 的话，它有时候太多的时候，它会增加还要 splitting 啊之类的东西，那就会。对资料库造成很大的负担。那什么情况下 HOT 是不 work 的呢？就是说，现在更新的位元组在的 tuple 在其他页面的时候，它就没办法使用。那第二个是，如果是这个索引的更新，索引有更新的情况的话，它也没办法使用。OK， 那我来再介绍的是这个 FECC 在 MySQL 中的。那 MVCC 它只能用在 InnoDB， 那 Isolation Label 也是只有这个 Read Committed 跟 Repeatable Read。那 MySQL 它的实作方式是这样子，它有一个 Transaction ID 跟 Rollback 的 Pointer。那这个 Transaction ID 就是说，最后一个更新这笔资料的 transaction， 那 rollback pointer 就会告诉你说你的这个回滚段在哪边，然后就是它的 undo log。
那 undo log 是什么呢？ undo log 就是它会记录你这个，它要维持这个资料的一致性，所以你在修改之前，它会先存一份之前的状态的资料，这样子你在修改失败的话，你就可以回到这个修改之前的资料，而这修改之前的资料就叫做 undo log。那这是 undo log 的资料结构，它有分 undo log、undo 的 table space， 那 undo table space 它又分为这个 rollback segments， 那 rollback segments 又一个 rollback segment 又分为是1024个这个 undo slot。那这个是这个执行这个 roll point 的过程，那首先会先取得这个Rollback table space 的 ID， 然后你再从 undo log 去取得 data。那 MySQL 的实现它是有一个链表，有一个 linking list， 它会去记载说我现在活跃的这个，我现在正在还没有执行结束的这个 transaction 是有哪些，就是这个 TRX sys。那如果 transaction 已经 commit 之后呢，它就会 remove， 它就会把这个 transaction 从这个 transaction system 移除。然后它有一个机制就叫做 read view， 就是我们刚刚有一个链表，然后它还会有这个 read view， 就是它会标示 low transaction ID 跟 up transaction ID 来标示你这个你可以看得到的这个资料的版本。OK。那这个就是 MVCC 在 MySQL 中的实现的方式，就是这边会有一些备份，就是这边就是 undo log， 那中间的话就是这个记录的链表，刚刚说记录 transaction 活跃中的列表，然后这边是 read view，read view 用来看这些资料，来判断说你到底可以看哪些资料。那最后是 Postgres vs MySQL， 然后就我们今天学了这么多东西之后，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是一个Percola 是一个世界级的这个 DB 的一个专家，然后他们在2017年有到一个研讨会，然后做一投影片，然后他就回应了这个。Uber 他们对这个 Postgres 的质疑，然后就说你侮辱了大象，你准备受死吧。然后我就举这个，就是 Uber 他为什么要移到那个 MySQL， 他其中一个原因是说他因为 Postgres 的血会强，太过血会放大。然后有些抱怨是说，哎 ，Postgres 的 index 操作都会直接指向那个硬碟中的 tuple， 然后第二个是说，任何的 tuple 的变动都会让 index 加上新的 entry， 那第三个是说，一个 tuple 写入的动作会让很多的 page 写入，然后来更新这些 index。那如果我们在听完今天的 talk 之前呢，那对 tuple page 可能就比较没有概念，所以。就比较不容易理解这些概念。那 MySQL 它比较好，就是质疑的人他说 MySQL 比较好，因为 MySQL 它有 cluster index， 然后它更新一个 row 就是你就是一笔资料，只要更新一个 row， 那 index 在这个只有在 primary key 需要改变的时候才需要改变。那大象就说话了，一半是。那个对的，一半是错的。对的地方是，如果需要更新 index 的时候 ，Postgres 必须更新每个 index。那 Postgres 需要保留每个 tuple 的 version 在硬碟中，直到 vacuum 来清除它。那第三个跟今天比较无关，所以我就跳过。那 HOT 那。他提出的反驳的意见就是说 ，HOT 它可以更新这个不是 index 的 color， 然后，所以它其实这边有一个观念是说，它这个 HOT 其实是以那个 color 为单位，
而不是以整个资料为单位。然后 Postgres 的 Auto Vacuum 它是做全秒扫描来删除需要的行，但是不是一年执行一次。那遗漏掉的地方就是 MySQL 设计它需要特别的 rollback 区域，就是我刚刚说的回滚段 rollback segment。那一次性的地方，一次性会因为这个需要重新建立这个之前的资料状态而破坏。那所有的非组件，因为 cluster index 它就需要两个 index 的 operation， 那这样子会导致大表的时候这个 binary tree 不能自由在查找，它查找会有效能的问题。OK， 所以呢，就是经过这样，今天这个我就经过这个研究这些 Postgres internal 的这个内部，然后来还有透过研究 MySQL 的内部，然后互相比较，然后看看这种跨 DB 的知识的互相比较，来对 DB 有更多的理解。那这样在你在看这些比较深入的技术文件的时候，你就可以去有比较好的理解，然后你也知道，你也比别人就多懂了一点。那这个进步对我来说是蛮显著的。对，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感谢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那其实我是一个后端工程师啊，所以我是第一次来尝试这种比较偏硬的这个 DB 的主题。那大家有没有什么开发上的问题？我其实是。我做的事情都是偏开发，然后呢 ，DB 因为我们的资料量，我们有超过100万个活跃就 online 的 user， 所以就是这些会有一些挑战性，然后所以我需要去研究一些，就是有时候我们比如说 CPU 会变得飙高嘛，那我们就会想要了解说。到底什么情况下我们可以去预防它，让这些设计让这个 DB 会更负担更小。那其实这个就是 MySQL 的，它其实它还是要更新那个 raw 的这个回滚段的指标之类的，所以它可能还是我觉得它的 MVCC 还是可能会有 lock。那 Postgres 它就是完全是用新的一笔资料，所以它其实读写是完全可以去分开，它的并发性是会更好。对，然后就是透过这些理解，就可以去做比较深入的东西。好，那没有问题的话，就谢谢大家，感谢大家今天来，谢谢。